桃园龙潭区发生了一起激烈的警匪追逐，这一名骑着赃车的毒品前科犯，他载着偷来9公斤的电缆一路逃窜，警方在后面紧追，而这到后来状况是如何呢？马上连线给记者于晨璇。摄主播，桃园市龙潭区发生一起警匪追逐战，一名男子骑着机车载着偷来的电缆线，在路上被警方一路追赶，9公斤的电缆线还不断的掉落地面。我们来看一下现场惊险的追逐场面以及警方说法。报告，报告，靠起来，靠起来，靠起来。这起追逐战发生之前呢，警方获报有人在中科院附近烧电缆线，那偷走之后呢再加以变卖，远警最快的速度赶到现场，果然发现一名男子行迹可疑，查询之下发现这台车竟然是赃车，由于男子拒绝盘查，双方展开激烈的追逐，所幸20分钟之后呢，这名有毒品及窃盗前科的男子顺利被警方逮到，男子辩称电缆都是捡来的，不过警方调阅监视器，很快的就戳破他的谎言。以上是现场最新情况。